5月8日是蒋欣的生日，零点刚过，蒋欣在微博晒出自己的亲生照片。照片中，蒋欣在蛋糕前戴着王冠，对着镜头卖萌搞怪，化身表情包，玩得十分开心。随后，欢乐颂四妹刘涛、杨紫、王子文、乔欣纷纷在微博发文祝福好姐妹蒋欣生日快乐。网友们在看到后也纷纷留言祝福蒋欣，吾美友谊常在，小美生日快乐。